我是黄西贝克斯兰贝克，我是altay市拉斯特乡诺盖特村民，也是自治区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制作古老马匹科学班的第5代传承人。快一点！喂！这个滑雪板呢，爸爸给我做的。他们这些滑雪板是我做的。这个古老马匹滑雪板，以前我们游牧民族冬天出行的一种特殊交通工具，现在发展成了一种娱乐和运动项目。Yeter, çangal seviyorsun bakayım. Bu yerde bu tip vermesine bana da tapsırı. Onun diye kızakta bir sevet bizi kumcayı baktaracak. Bakma.我爸爸300萨克斯，做这个古老马匹科学班的第10代传承人。我爸爸很厉害，古老马匹科学班做了50年。参加了很多花样民族文化的活动。这个古老马匹滑雪板跟现在的滑雪板不一样，这个古老马匹滑雪板是木板子做的，然后给它粘了个这个马的前腿皮，毛是一个方向的，抓地力好，可以爬坡，以前上线狩猎特别方便，这个就是我们族民们的智慧。一到冬天，我们altay的旅客变多了，好多旅客到我们家来看看古老马匹滑雪板的制作过程。现在咱们生意很好，再加上我们这是做的是非遗项目，自治区给我们每年4800块钱的补助费，帮我们推广宣传。